好，今天用这个一个坏的电路条，然后给它改装一下，把它改成这种便携式的，然后用这个 USB 供电的电路条。好了，现在就准备对它进行改装。这个线被扭断了，然后这个也不要了，不管它。这个手柄还可以用。然后的话，把这个烙铁头取下来，这个等会儿也会使用的，这个烙铁头也会可以用的。然后就是这个烙铁芯了，先把它搞出来，然后把这个烙铁芯里面的这个电阻丝搞出来。这个是，等会儿也可以用的。这个烙铁芯已经坏掉了，所以说只能用这根丝还可以用。现在先把这个丝取出来。OK， 然后这个烙铁芯里面的这个电阻丝就取出来了。这个细的这一部分就不用了，这也是一个电阻丝发热的。我们待会儿用到这根。好，现在测一下这个电阻丝的这个阻值，看一下是多少。现在测的话，接近3欧的电阻。像这个3欧的电阻的话，用这个5伏的供电，差不多有10多瓦左右，10瓦左右吧。好，现在还是测一下，给它通上电看一下有多大的功率。这里找一根线给它搭一下。然后用充电宝给它供电。好，现在电流的话是1点多，然后电压的话，我现在电流1.6左右，电压只有3点几伏，4伏都不到。现在功率比较小，只有5瓦。如果是5伏的话，到10瓦左右。